百病哦起于寒，身体保暖好像是不是比较不容易受寒？没有这样觉得吗？对我小时候，我妈妈就跟我讲过一个偏方，如果你是因为受寒而咳嗽的话，你就拿吹风机吹你手肘这一段。就可以舒缓啊，这么荒谬，是真的很奇怪。我还上网查，这里有一个肺经，所以把这一段吹热熟的，不是熟啊，熟的、温的之后，你就会舒缓，你就比较不会那么咳嗽。对，这个妙哦。我可能王医师觉得过，我只能说啦，如果真的按照中医的说法，或许那边真的有个经路啦。对。那个地方，因为基本上其实有提到说，其实受寒，我们人体其实蛮怕受寒的啦。那如果说只吹那个地方会好的话，其实说在，我常讲一句话嘛，有些这种东西叫第一个无伤大雅，第二你也不可能吹到把手都吹熟嘛。对。那如果真的吹完有改善的效果的话，其实说实在无妨事之嘛。可能心理作用，心理作用。我是有试过一个，就是因为身体上面如果有一些状况，其实以中医的角度来看，他会觉得是你某些经络不开，对，所以因为我已经试到没有方式可以再试了，你还有东西没试，你只是不试而已，就是运动。好难哦，这是最后一个我没有试的，对。然后那个推拿师呢，他有一个偏方，就是不论你是经痛去找他，你头痛去找他，或者是我咳嗽去找他，他都会跟我背对背，然后把我整个人拥抱，开脊椎，对，开脊椎，还有胸部，就是我跟他背对背，然后他会把我整个人背起来，然后把这一段就是拉开，然后原理就是让你的身体的那个气血可以顺。这跟我婆婆教我刮痧是一样的道理。对，差不多是这种意思。对，她就说要把后面的筋松开，然后整个顺了之后，你就咳嗽就会比较好一点。对，对。我还想看一下王医师到底要忍多久。医师笑得很僵。对啦，应该这么说哈。我这边有提供大家身体保暖6个部位，在第一个部位是哪里？就是背部。对。3点到。那像这种哦，喉咙包起来，然后背部露出来。对，其实说真的，其实这个它基本上，如果今天的摄影棚真的比较冷的话，我说实在的，他今天回去可能就会真的会咳嗽。我不会。那可能他真的回去会运动，可以抵消掉。再过来，其实我们身体的肚脐就比较干嘛？有肠胃的问题。而且最近肠胃型感冒的病人很多，所以大家真的肚脐要多照顾好一点。再过来，像脚底，我们都知道，其实脚底的穴道很多。如果真的冬天天气冷，尤其手脚比较冰冷的人，我都建议他什么穿袜子。而且当他脚底温暖，小朋友真的身体会好很多。再过来。颈部，对，我们常说，其实很多人因为脖子冷，他有很多不舒服，对，尤其是你后面的大枕骨这个地方，所以脖子跟你的背部，如果能够用个围巾，把它围起来的话，这个冬天你的呼吸道会真的会顺畅很多。那肩膀就一起，把它一起披个那个披肩披好。那膝盖的话，如果说很多老人家膝盖本身也要保暖，我们常说的其实身体很多地方啦，基本上都是要保暖嘛。那运动只有一个目的，让你全身都干嘛？热火，对，懂吗？从脚底绕到头顶，所以我常说很多问题，其实基本上运动可以解决很多。你再不行的话，其实我都觉得说，如果你没有时间像雨柔一样去做那种很激烈的运动的话，在家做柔软操、伸展操，也有用。你做个5分钟、10分钟，对，而且你可能一天早上做一趟。下午做一趟，晚上睡前做一趟，起码你这样一天其实慢慢累积，你也做得到50分钟到1个小时，而且你的身体会比较比较能 Q， 真的对身体是有很大的帮助的啦。OK， 雨柔，你运动完之后你会立刻换干的衣服，还是你会保暖吗？会，因为这个问题我只能跟你聊，你知道吗？对。因为其实我的运动还蛮特别的，像我1个礼拜有3天是选手训练，2天是自主练习，但内容都不一样。那我选手训练运动量很大，是大到那种就是我们结束男女生全身都是汗，用地上都是湿的，就衣服就是可以拧出水，所以我们当下一定要马上洗澡，因为你不可能这样出门嘛，衣服换下来一定是长袖长裤，就是外套都会穿好，即便我还在事后在燃烧，还是很热，但我衣服都还是会穿起来，因为那个时候如果一进风，你一定会感冒，真的，对，口红就刮。对啊，所以真的还是要你们都没这种困扰。